从员工离职一直到现在，连鬼盘赶没到赶没处理。2、3直走。去年7、8月开始，他们精心策划，一直到现在。曾有一卖老票嘛，我没听这啦。精心策划一直到现在，整趴事件全部都谁在处理？我到时候公布。我等你嘛真正等有够久诶，真的，真正等有够久诶。我可以讲全餐。他们带着计划来接近我的，等着看吧，好不好？我 Q， 我觉得要玩啊，就像游乐园这样玩，不然就别出来玩。一票玩到底那种概念啊！你们这些人公布我的家人，我们一票玩到底。我预估准备200万要打这场官司，我几个人够他定啊？我请问题啊，我们就直走，不要叫，不要滴滴叫，不要叫，好不好？踩我的底线，我就跟你讲，我今年不要惹我，一直踩我底线，我规来点那种主聊，一直踩，一直踩，一直踩。江西回来游乐园胜，卖低卖给我，恐吓取财不起诉怎么办？到时候我会把整个文拿出来分析给你们听，你们放心，后面还有，我已经讲过了，好不好？胡志宇让我上新闻，已经都讲好了，6月8呢，当我给，那就比较讲，看怎么走都 OK，随时奉陪。